做的系统会的话，你目前讲是基本上没有损害到。你们那时候系统会要几平的时候，对几平有这些东西吗？有。因为那时候是已经先改了一两辆之后，再决定要做系统会。那时候是动态的，那个是什么案例？无机化的是什么？就是动力的，它动力系统改造，哪一种东西？就是这个。这个动力没有改啊，不一样变啊。就现在1月13号就要开始进行。